不要停到天边的闹钟，我不要天天都出发的那么匆匆。舍不得我的抱着小熊，还有完整的恐龙，无力的歌词我都听不懂。能不能让我在床上再酝酿10分钟，让我把身影朦胧都赶走于无踪？要我闭上眼睛再做一个梦，我里的清晨没有闹钟，只有我的天空。儿子，快来擦擦汗，别感冒了。是的，妈妈，我一会儿要再去慢跑一下。也别练得太狠了，以你这1个月的水平，明天的短跑比赛夺冠你都没有问题的。妈妈，为了明天这个比赛，我已经准备太久了，我不想输给你们15。但是你要注意啊，千万不能过度运动。妈妈现在给你去做晚上的营养餐。你等会回来就能直接吃。宝贝，喝热水。你准备的那么辛苦，现在参加不了比赛了，后悔吗？妈妈，这有什么后悔的？比赛明年再参加呗，只是有些便宜了小小。今年如果我参赛，他肯定拿不了冠军。我的儿子真是长大了，真为你骄傲。也许会走远，也许还能再相见。无论在人群，在天边，让我再看清你的脸。任泪水铺满了双眼，虽无言泪满面。不要伤的光环，只要你的。Dream a little dream， 做一个小小的美梦。